Hello， 酷狗音乐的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我在酷狗花开忘忧的歌曲评论区准备了惊喜彩蛋，等你来挖哦。你是天，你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我只爱你。上线的舞台2023太燃了，这档节目不仅再一次让大家领略了周深的唱功有多绝，更是带大家见证了周深不俗的唱跳实力。节目当中，周深对选手的评价也是相当的中肯，即使部分选手表现不是非常的好，周深也不会直接的给出差评，而是耐心的指导，诚恳的建议，他的表现让大家表示暖心。谁能想到曾经的好声音冠军如今却没了踪迹，反而是没有拿下冠军的周深屡屡当上导师，那他到底凭什么能教别人唱歌呢？听过这几段清唱你就明白了。快忘了怎样恋一个爱，我被虚度了的青春也许还能活过来，说心疼我的更应该明白，我当然会沉醉个痛快，就让我陪他恋完这场爱，只求心花终于盛开，就没有别的期待，等梦完醒来再去收拾残骸。从周深这里我发现了，那是随时开口随时惊艳呐，不需要音响，不需要调音，随便清唱都是开口跪。尤其是给学员清唱的这首《大眠》，不同于王心凌的唱法，娓娓道来的声音唱出了自己的味道，十分的深入人心。我听穿林大夜深，一蓑烟雨任平生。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这竟然是清唱出来的。周深当着学生的面清唱的这首《光亮》，戏腔一开口就惊艳了旁边的阿雅，真是狠狠地嫉妒了在场的每一位同学呢。不说周深的语言天赋惊人呢，随便的一个小语种都能够唱得出来，与学员合唱的这首《河流》开口简直不要太惊艳，尤其是唱完鞠的那一躬直接哭死了，明明是导师却比学员还要谦逊，不知道的还以为周深是学员呢，这么低调有实力的导师谁能忍住不爱呢？ Yes, please, no, leave me, как мне дороги подмосковные вечера。而在此之前，周深也曾和 Vitas 合作过俄语版本的《莫斯科郊外的晚上》，轻轻松松就把超高难度的歌曲唱得委婉动听，并且两人都是迁就对方，也都在互相降调，一个声音在空灵，一个声音集中，让人完全听不够。你要相信我们今生有约，今生的爱情故事不会再改变，你也用这一生等你发现，我一直在你身旁从未走远。而行走的 CD 真的是到哪儿都是录音室啊，这一次又在溶洞唱起来了，一首清唱的传奇自带混响，听得让人仿佛如听弦乐而不暂鸣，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能当导师而别人却都查无此人的原因了。从小歌手成长成为大明星，周深成功的背后是不愿意让梦想趋于现实的一场披荆斩棘，周深就是这样一步一步走到大家面前的。不浪费一分一秒的周深真的是应了那句话，机会总是留给有准备的人。周深真的卷王，是娱乐圈的劳模，对于进步他永不止步，努力不会被辜负。他说从来没有浪费过青春，很羡慕和佩服这样的人。
他经常鼓励生米要优秀，要做最好的自己。他的努力，他的用心，永远值得被大家喜欢，被大家支持。他的每一次表演，每一首歌都是独特的。从这些可以看出，真的是脚踏实地，一点点的在进步，永远给观众呈现最好的，温柔又强大。谁不佩服真诚努力的周深？继续向前冲吧，更多的鲜花和掌声都在前方等着你，周深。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舞台支持团，请给他们加油打气，舞台即将开启，也请给我们的天音打气。加油加油，谢谢，不客气。好像听完都不知道该开心还是不开心。我就这首歌来采访你，也是因为这首歌它高度的凝练了我们对南沙的这种饱含的这种深情。对，嗯，所以其实我也感受到，从你的歌曲里，从你的歌声里面，能够感受到这种热爱。谢谢，谢谢邓老师。嗯，其实，音乐它是一种文化承载的形式方式，也是一个载体。咱们所处的这个广东，其实是中国内地流行音乐的一个招牌。嗯，更不用说我们湾区里面的香港。应该说是华语乐坛中非常不可低估的一个势力，它应该是影响了很多很多人吧，是的，或是更多是影响很多很多喜欢音乐。那现在呢，我们以国家战略的形式在推进这个粤港澳大湾区的发展，通过音乐的形式在进行这个粤港澳大湾区内的融合交融，并且通过湾区来推向世界。这个过程中您觉得音乐可以起到什么样的作用？您有什么样的建议？我觉得音乐一直都是一个很直接可以传递出自己想要表达内容的一个媒介，然后它可以浓缩很多的一些情感在里面，或者是故事在里面。我们可以就作为歌手的话，很幸福可以通过一首好的歌，然后好的词、好的曲去传递，比如像向大家介绍南沙，然后向大家介绍所有粤港澳的故事，包括自己作为一个听众，我也是从之前很多经典的，无论是粤语歌还是其他地区的歌，都可以听到很多很多他们要传递的情感故事。所以我觉得音乐它的传递范围是不可以去被约束的，不会被束缚的，它可以传递到你想象不到的很远的地方，很有可能不仅仅是咱们中国人听到，也有可能会传到外国，所以我觉得也是一种可以讲好自己故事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因为我们你刚刚说到粤港澳大湾区啊，像广东、香港、澳门这几个核心城市，其实它的语言是一致的，对，可能能够更好的传播我们的故事。对对对，您歌词里面其实也有一句粤港澳是一家。对对对，而且还有它也可以是成为一种就是咱们自己有特色的民族文化和现代文化的结合，包括像同心圆里面张帅老师写的时候，它里面就会有一点点咸水歌的一些元素在。还有咸水歌的。对，所以我就觉得音乐它可以在里面包容了很多的内容，不仅仅是歌词，就不仅仅是可以从歌词，也可以从旋律或是编曲，所以它的包容是非常非常